上节课讲三个向量的三重析哈。上节课是从存在数的观点来看问题，然后得到了有关于三个向量的三重析的性质，因此确定，根据这些性质，因此确定三个向量的三重析可以这么写，不会有任何的疑虑。只不过是到目前为止，我们都是从存在数观点来看问题。接下来我们要从几何观点来看三个向量的三重析，看它的几何意义啊。好，三个向量的三重析，我把点点放这儿，我把叉叉放这儿啊，没关系啊。所以得到这个。注意看这个东西的话，我们可以把 B cross C 看成是一个单元。是这个向量跟 B cross C 这个向量取内积哈，所以先看这个家伙 B cross C，B 跟 C 的外积哈，它的绝对值，它是一个向量，但是它的绝对值是那个向量的长度，等于多少？等于 B 的长度乘上 C 的长度，再乘上 B 跟 C 夹角的 sin。方向的话，当然是在利用右手定则可以定出来它的方向，跟 B 和 C 的方向都垂直。所以 B cross C 的绝对值，我说有下列几何意义，那就是以 B 跟 C 这两个向量，假设是非零向量，零向量的话无聊。B 跟 C 这两个向量，末端的点放在一块儿的话，它们所张开的那个平行四边形的面积就是 B cross C 的绝对值，对不对？看得出来啊？因为这个平行四边形的面积等于底乘上高，底的话是 B 的长度，高的话刚好是 C 的长度，再乘上这个夹角西塔的 sin， 就是这个啊。所以 B cross C 的绝对值这一部分，它的绝对值的几何意义出来了。那我们继续来看整个的几何意义。那三个向量都得画了啊，所以 B 跟 N 这个三个向量很可能不共平面，这三个向量很可能不共平面啊，所以我要尽量的话有立体的感觉啊。你们觉得我画的不好，那没关系，你们自己画啊。应该有点立体感觉了哈。刚才这个图的西塔角就是这个西塔角啊，所以 BC 在一个平面，所以 B cross C 的绝对值是这个平行四边形的面积。所以我说这个家伙是以 ABC 三个向量都把末端放在同一个点上所撑开来的那个平行六面体的体积，我们来看对不对？平行六面体的体积等于底面积，底面积刚才已经算出来了哈，是 B cross C 的绝对值乘上高。那高在哪里？我说好，我们先画一下那个平行六面体哈。我还是一样，尽量的画有立体感觉哈。还是那句话，你觉得我画的不好，你自己画。怎么样？可以吗？哈。等等，画错了，抱歉，在这里哈。怎么样？可以吗？哈。好，所以这个平行六面体的底面积，底面在这儿，它的面积是 B cross C 的绝对值，高在哪里？高在这里，对不对？对不对？然后这个是直角哈。这个是直角，所以它的体积应该是 B cross C 的绝对值，再乘上高，再乘上高。可是这个高在这个图里面应该刚刚好等于 A 的长度乘上 A 跟 B cross C 的方向的夹角的 cosine， 你们说对不对？所以刚好是这个。等等，刚好是这个，对，刚好是这个哈。但是等等，小心一点，这边是夹角的 cosine， 对不对？阿尔法 cosine 阿尔法。我这样子画的话，阿尔法是锐角，
cos 阿尔法是正，万一这个 a 不在这里，在这里，万一这个 a 不在这个方向，而是这个方向，哇，那这样子一 dot 出来了以后，是 a 跟这个东西的夹角，那就是拍减阿尔法。阿尔法如果是锐角的话，拍减阿尔法180度减阿尔法是钝角，钝角的 cos 就变成负的了。哎呀，那这样子的话，这会是一个负实数哈，因为这个 cos 是负的。这样子的话，我把它说成是由 a 它等于 a、b、c 三个向量所称出来的平行六面体的体积，这句话就有毛病。因为所有的几何量都应该是正实数，了不起等于0，不应该是负实数。所以我如果要从几何观点看问题的时候，我讲话就要小心了。因为注意，这个其实是代数量，不是几何量。你要把它转化为几何量，你要让你自己讲的话没有毛病的话，应该怎么说？应该是说这个东西的绝对值是 a、b、c 三个向量所称出来的、所称开来的那个平行六面体的体积，加上绝对值，确保这个量一定是正实数，了不起等于0。这样子的话才会符合几何量永远是正实数或0的这个性质啊，好不好？所以如果从几何观点看问题的话，讲话要小心一点啊。好，那么从几何观点来看问题，我能不能看得出来，我刚才利用代数、纯代数方法所看出来的那个现象呢？那就是 a、b、c 三个向量循环排列，它的数值不变呢？可以的啊，请大家注意。那你就要用一个道具了哈。那我就姑且就用这个小小的粉笔盒，它是一个矩形体，当然也是一个特殊的平行六面体哈。但是一般的平行六面体，这些角度不一定是90度了哈，所以这是一个很特殊的平行六面体。我以它作为例子。好，那请大家自己想象哈，有 a、b、c 三个向量，这个就是共同的，它们三个尾端集合在一起的那个点。这个是 b 向量，这边这个是 c 向量，往上走的是 a 向量。所以 b cross c 的绝对值是这个底的底面积，然后它的方向刚好跟 a 的方向正平行，所以 a dot b cross c 一定是正的了，因为夹角是0度，所以 cos 0等于1，那就是这个盒子的体积嘛，对不对？啊，那为什么 a、b、c 循环排列它的数值不变？那是因为同样的这个盒子，我如果这么摆的话，来，我原来是这么摆哈 ，b 在这儿 ，c 在这儿 ，b、c 张开的那个面是底面 ，a 在这儿。但是如果我这么摆的话，那就变成是 a 跟 b 所张开来的面是底面 ，c 变成高了，对不对？那它的体积根据我原来的那个几何的想法，它的体积等于多少 ？a cross b dot c， 对不对？那就变成 a cross b dot c 了。但是同样的一个矩形体，我这么放，我这么放，它的体积会因为我这么放就改变吗？不会，对不对？所以我们从这样子的一个几何观点来看问题，可以理解为什么我上节课得出来的那个用纯代数法得出来的那个结论，三个向量的三重积 a、b、c 循环排列，结果不变，对不对？几何看法这么看啊，同样的一个矩形体，你这么摆，你这么摆，你那么摆，你那么摆，随你便，它的体积是多少就是多少，对不对？啊，这个是从纯几何观点来看问题，看得出来为什么也会有这个性质，这样可以吗？好，这个是我们要跟大家交代的第二个向量代数式啊。那这个第二个向量代数式，接下来我们会用到，因为要讲三维一般
正交坐标系，我要讲在一般正交坐标系里面的线段圆、面积圆跟体积圆的表达式。在体积圆的那个部分，就会用到这个三个向量的三重基，因为它的几何意义的关系嘛，哈，就会用到哈。所以先跟大家先讲一下这个三重基，将来马上就要用到哈。那接下来我们按照顺序，就要来跟大家介绍场的概念。但是为了要讲场的概念，必须要先交代位置向量这个概念。位置向量这个概念，应该各位在高中就学过了。好，我们来复习一下。我们当然是回到我们电磁学课的应用，所以都是三维空间了哈。所以在三维空间里面，我们先选一个基准点，也就是先选好某一个参考系，应该是惯性系的基准点，那就是原点。好，假设我选在这儿哈。所以这个是某一个惯性系的原点基准点，在原点选定的情况之下，看得很明显，三维空间中的任何一个点，随便，比如说这个点，跟原点连成的这条线，然后这边从这点指向这一点作为方向，我可以人为的做出来这样子的一个向量。这个向量以后给一个名称叫做小r向量。这个向量，我说就是以这个选好的基准点作为原点的情况下的这一个空间的这一个点的位置向量。这个就是位置向量的定义。所以在原点选定的情况之下，三维空间中的任何一个点跟它的位置向量就有了一个1对1的对应，你们说对不对？原点要选定好，选定了以后你就不要变来变去。在原点选定的情况下，三维空间中的任何一个点跟它的位置向量是1对应，对不对？所以顾名思义，位置向量为什么叫做位置向量？因为它是用来标记这个点相对于原点的位置的嘛，包括方向跟距离都在内，对不对？这样子可以吗？好，这边我要先跟大家强调一件事情，我在这儿已经讲清楚什么是这个点相对于已经选好的参考点原点的位置向量，对不对？已经讲好。可是在这个时候，我还没有建立坐标系哦，对不对？我将来有可能会建立一个直角坐标系，我也有可能建立一个球坐标系，我也有可能建立一个圆柱坐标系，看情况而定。我还没有建立哦，我还没有建立坐标系，我就已经有了位置向量的观念跟定义了。可见得位置向量可以独立于坐标系而存在，这点请大家注意啊！而且随着我们讲课的进行，各位请自己去体会哈，不仅仅是位置向量，其他的向量也在内，其他的向量也在内，任何向量其实都可以独立于坐标系而存在。好，那因为很可惜，我们这门课是讲电磁学，所以各位在上我们这门课的时候，也许看得不是很明显。为什么其他的向量，除了位置向量以外，除了位置向量以外，还有什么其他的向量？速度向量、加速度向量、位移向量、力。力、动量、力矩，这些都是其他的向量。我们这门课因为是电磁学1，所以各位也许在上课的时候看不清楚为什么其他的向量也都可以独立于坐标系而存在。好，所以大家要注意，你们在修理论力学1的课的时候就要提高警觉。好，那门课因为是在讲力学，所以在很多很多的场合都会凸显
一个事实，那就是包括位置向量在内的所有向量，其实都可以独立于坐标系的存在而存在。那我们这门课因为是电磁学的关系，这件事情也许没有办法凸显得很明显，但是还是可以凸显。所以我们这边一定要跟大家先讲清楚啊。然后位置向量讲清楚了以后，我们再来讲什么是位移向量。位移顾名思义，位置的移动，对不对？就中文来论中文，什么是位移？位置的移动。那谁的位置的移动呢？如果真的有一个质点，或者是有一个点电荷在三维空间中运动，在某一个时刻 t， 这个质点或者是点电荷跑到了这个点上来，那么我们就说，在那个特定的时刻 t， 这个质点或者是点电荷的位置向量是这个 r， 对不对？但是很可能随着时间 t 的推移，那个点电荷或者是那个质点在三维空间中会运动，它因为运动的关系，它的位置向量会随着时间 t 的推移而变化，于是有了位置的移动，因此有了位移向量的概念。所以位移向量的观念要先回到位置向量的观念，然后你要你自己虚拟自己假想，真的有一个点电荷或者有一个质点在这儿，然后它在运动。好，那假设在时刻 t 它的位置在这儿，那我们的符号是什么呢？这个 r 是这个质点在时刻 t 的位置向量，所以我们写成这个样子，对不对？ r of t， 对不对？好，那么到了下一个时刻 t 加 delta t， 也许这个质点或者是这个点电荷它的位置移动到了这里，所以在这个时刻它的位置向量，位置向量就变成是这个向量了。那这个 r 我们就标记成 r 括号 t 加 delta t。那么不用说，从时刻 t 到时刻 t 加 delta t， 经过了 delta t 那么长的时段，这个质点或者点电荷的位移是这个。这个的话在数学上是两个向量的差，所以仍然等于一个向量。那这个向量就称之为是这个质点或者是这个点电荷从时刻 t 到时刻 t 加 delta t 的位移向量。那位移向量是位置向量的变化量。那么在数学符号里面，我们通常用不是倒三角，三角那个叫 delta， 那个是希腊字母的大写，用 delta 来代表任何一个量的变化。所以位移向量是位置向量的变化，所以我们就写成这个。你要强调这个位置向量是时刻 t 的函数，那你可以这么写。那定义是这个。好，这样子有把位移向量的概念讲清楚吗？所以位移向量在这个图里面就是这个红色的箭头，对不对？这个就是我的 delta r， 这样子可以吗？好，所以这个是位移向量。那么如果我们考虑的时段 delta t 很短很短很短，短到趋近于零正这样子的长度，那么 delta t 往零正的方向走， delta t 就变成是底 t 了。那么就是一段无穷短的时段。那么从 t 到 t 加底 t 的位置向量的变化就变成是这个样子了。所以底 t 在直观上，底 t 微积分里面的底 t 在直观上你可以想成是 delta t 再往零的方向越来越少越来越少走成的。
所以 delta t 是一般的 t 的变化量，这个变化量没有说一定要很小，但是 delta t 越来越少，越来越少，越来越少，小到趋近于零，那 delta t 会变成 dt。所以在这么无穷短的时段之下，位质向量的变化，所谓的位移向量就是它。这个位移向量我们通常因为是 dt， 我们就不写成 delta r 了，写成 dr。写成 dr， 那么你要强调这个 r 是 t 的函数，那你就这么写，然后你的微分的知识告诉你 dr 等于什么 ，dr 等于这个，你说对不对？你的微分的知识，对不对 ？dr 等于这个，这个是什么？在时刻 t 的瞬间速度，对不对？那个指点或者那个点电荷在时刻 t 的瞬间速度，哦，这个就是另外一个向量哈。所以请大家注意哈，如果你的时段没有说很短，如果你的时段没有说很短，不是底 t， 而是delta t 的话，哈，请注意，一般来讲这个东西不等于它哟。一般来讲，这个东西不等于它啊。你如果要这样子写的话，你要让这个等号成立的话，对不起，还有高次项啊，这边还有一个 delta t 的平方项啊，搞不好还有一个 delta t 的3次方项，哦，对不对？如果 delta t 是 delta t 而不是底 t 的话，对不对？所以，如果 delta t 是 delta t 而不是底 t 的话，这个等号这边你怎么处理？学过泰勒展开式了吗？学过泰勒展开式了吗？如果有一个 f of t 加底 t， 它的泰勒展开式以 delta t 等于0的那一点的泰勒展开式学过了吗？就用这个东西来处理。如果 delta t 不是底 t， 只是 delta t 的话，好，所以来，如果是这样的话 ，r of t 加 delta t。r 是向量，是不是？它有3个分量 ，x、y、z 3个分量，所以 r 是 t 加delta t 括号是 t 的函数，意思是说它的3个分量都是 t 的函数，所以 r of t 加 delta t 是什么意思 ？x 分量是这个 ，y 分量是这个，我偷懒就括号了 ，z 分量是这个，好。所以，如果 delta t 是 delta t 而不是底 t 的话，这边怎么处理？我说泰勒展开，对不对？怎么泰勒展开？这个东西看成这里的 f of t 加 delta t， 做它的泰勒展开嘛，对不对？这个东西 y of t 加 delta t 看成是这里的 f of t 加 delta t， 做泰勒展开嘛，对不对？可以吗 ？z 一样哈，会处理了哈。好，我们先停一下，看大家有没有问题。
有问题吗？有问题赶快问。好，讲完了位置向量的观念，终于可以开始来讲什么是场了哈。因为我们这门课电磁学要讲电场跟磁场嘛哈，所以必须要先把场的观念给讲解清楚。任何一个物理量在时间跟空间上的分布就叫做场啊，这个是场的定义。所以分布在时间跟空间上的分布，所以是一个函数的概念。是空间坐标的函数，是时间坐标的函数的概念。所以，既然场是任何一个物理量在时间跟空间上的分布，所以某一个物理量，我不知道是什么物理量啊，我们待会儿可以举例，在时间跟空间上的分布，所以它跟时间坐标 t 有关，它是时间坐标 t 的函数。它也跟空间坐标 x、y、z 有关，所以你要把它写开来的话，你这么写哈。你这么写麻烦，合起来写，那就写成 r 向量。那这个 r 当然就是位置向量，所以这个家伙是在这个时刻，在那个空间点上的那个物理量的值，这样子可以吗？所以这里的 r 就是我们刚才讲完的位置向量的概念，这样子可以吗？好，场的分类啊，我们先利用它是否为时空坐标的函数来分类，所以分成怎么样？有问题吗？有问题吗？没有啊。先分成静场、均匀场啊，特殊的场啊。什么是静场？顾名思义，它不是时间 t 的函数，随着时间的推移，它没有变化，它的空间分布不是时间的函数，随着时间 t 的推移，它的空间分布没有变化，这个叫做静场，可以吗？什么是均匀场？不是空间坐标的函数，所以任意时刻 t 的均匀场是在那个时刻，在所有的空间点上，它的数值都是一模一样的，这个叫做均匀场。好，那均匀静场的话，那更不得了了，既不是 x、y、z 的函数，又不是 t 的函数。好。那一般来讲，场应该既会是 x、y、z 的函数，又会是 t 的函数，所以跟静场相对的概念就叫做时变场。所以时变场的时变是用来强调它会是 t 的函数。跟均匀场相对的概念，当然就是非均匀场。好，这个是利用场是否为 x、y、z， 或者是否为 t 的函数来进行分类。静场、均匀场跟静场相对应的概念时变场，非均匀场相对应的概念均匀场相对应的概念非均匀场。所以不用说，在我们这门课程里面，我们一开始有跟大家讲解我们在电磁学1的讲课的内容大纲的顺序上，我们电磁学1应该是只讲静电学，我们电磁学2应该是只讲静磁学。什么是静电？电场是静场，这个叫做静电。所以什么是静电场？它不是时间 t 的函数，这个叫做静电场。那什么叫做静磁场？磁场是静场，这个叫做静磁场。所以磁场不是时间 t 的函数，这个叫做静磁场。那电磁学问题里面真正有意思的，但是也真正比
较难的是时变场的情况，电场跟磁场都会随着时间区的推移而变化，这个叫做时变电磁场。你如果要导出电磁波来的话非得要有时变电磁场才行，否则不会有电磁波的。好，这个是第一种分类的标准场的分类有2种分类的标准。第一种分类的标准是根据它是否为 XYZ 的函数，是否为 T 的函数来进行分类。第2种分类的标准是以场这个物理量本身的性质来做分类，因此可以分成纯量场、向量场。我们从直观的观点知道什么是纯量，什么是向量。所以纯量是只有大小的物理量，没有方向性的物理量，叫做纯量。什么是向量？既有大小又有方向性的物理量，叫做向量。有了纯量的概念，我们就应该可以理解什么是纯量场。什么是纯量场？在任何 t 时刻，在任何空间点 r 上，空间点 r 上都有这个向量场。写下面一点，都有一个纯量，都有一个纯量。所以纯量场如果是 S of RT 的话，那意思是说，在任何 t 时刻，在任意的空间 R 点上都有纯量 S。举例说明温度这个概念。温度这个概念，你们在大一普物下学期讲到简单的热力学，老师讲到热力学第0定律之后，就引入了温度这个概念。温度是一个只有大小而没有方向性的物理量，所以它是一个纯量。好，所以温度是一个纯量。在我们这间教室中，如果你有很好的温度计的话，很精密的温度计的话，你可以把那个温度计拿来测量我们教室的任何一个特定的时刻，任何一个空间点上的温度的数值。于是就有了在我们这间教室中的温度场的概念。你们说对不对？所以什么是温度场？在任意的时刻，在任意一个空间点上，不管是这一点还是这一点，在任意的时刻，5点46分09秒，中原标准时间，这点上的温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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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点上的温度。所以温度场，任何一个特定时刻，任何一个空间点上有一个纯量温度，这个是温度场的概念。这样子可以吗？我们以温度作为例子来讲什么是纯量，什么是纯量场。那接下来根据这个，大家就可以自己推广了解什么是向量场。那在我们这门课程中最常用到的向量场就是电场跟磁场。那当然在讲静电学的时候用不着磁场，那只有静电场。但是在静电学的范围之内，我们除了会遇到静电场之外，还有别的场，我们待会儿举例。所以
知道什么是存量场，那我们也知道什么是向量场。所以什么是向量场呢？如果 V of RT 是一个向量场哈，什么意思？在任何 t 时刻，在任何空间点 r 上都有向量 v， 都有向量 v。所以举例好吧，就举电场为例吧。你有本事的话，你可以量我们空间中的任何一个点的电场，有的哈，因为有电磁波，有电磁波，很微弱，但是都有，所以都可以量的哈。在任意一个特定的时刻，你可以量空间中的任何一个点上的电场，然后就有了一个电场的概念。另外，我们这间教室里面的空气是在流动，冷气有打开，电风扇有打开，帮助空气的流动。冷气跟电风扇如果没有打开的话，当然会很闷热，但是空气还是有微微的流动啊。于是，空气的流动是什么意思？是空气分子在流动。所以有一个空气分子的瞬间速度的概念。首先就有一个速度的概念，这是向量。然后紧接着就有速度场的概念了。什么意思？我们这间教室，如果你有很好的仪器的话，你可以去测量，在任何特定时刻，在任意一个空间点上，那一个空间点上，在那一个时刻的那个空气分子的瞬间速度。好，所以在任意一个特定时刻，这个点空间点上空气分子的瞬间速度，那个点上空气分子的瞬间速度，就有了一个空气分子速度场的概念。你们说对不对？是不是？速度场的概念。那我们来看一下哈，由于冷气、电风扇都有打开，我想这个速度场应该不是静场，也不是均匀场，对不对？有些地方空气分子的流动速度比较快，有些地方空气分子的流动速度比较慢。靠近电风扇的地方，靠近冷气的地方，空气分子流动速度一定比较快。其他地方的空气分子流动速度一定比较慢，那就是不均匀了嘛，空间不均匀。好，有没有10遍？应该有10遍，应该会有。我把冷气关掉，马上就变了，运动速度马上就慢下来。好，所以什么是场的概念？是不是？一般来讲就是这句话：任何一个物理量，我刚才举的例子都是物理量，对不对？电场、磁场、速度、温度都是物理量。好，任何一个物理量在时间上的分布以及在空间上的分布就是场。所以在数学上的表述是函数的这种概念，而且是4元函数的概念，1、2、3、4，4元函数的概念，3维空间加上1维时间，3加1等于4。然后根据它们是不是 x、y、z 以及是不是 t 的函数，场可以这样子分类：静场、时变场、均匀场、非均匀场。然后根据那个物理量本身是存量是向量，可以分类成存量场、向量场。好，我们先停一下，看大家有没有问题。
好，那接下来我们来跟大家讲向量场的描绘啊，大家可以去参考课本的第17页，啊，它有讲，然后它第17页的最下面它画了3个图啊，课本跟我一样啊，受限于通通只能把东西画在纸面上、平面上，所以这样子的画法不容易表述，不容易描绘，不容易画出3维空间中的向量场。你如果真的要在纸面上画3维空间中的向量场的话，你的描绘技巧要很高，你要画的要有立体感觉哈。你不要让画完了以后自己都看不懂，那你那个画的就没用了。所以我们这儿为了讲课方便起见，然后不要让我自己陷入不必要的麻烦啊，我以2维向量场为例啊，平面中的向量场啊，我们退一步啊。那这个向量场画在平面，画在黑板这个平面中就很轻松一块啊。所以我举完这个例子以后，你们自己发挥举1反2的本领啊。想想看，3维空间中的向量场，你要画在纸面上，那是怎么一回事啊？好。向量场的描绘以这个向量场为例啊，所以向量场，我们考虑的是径场啊，我们先考虑径场啊，然后我们再讲实变场怎么办。好，所以 V 长的是这个样子啊，它的2个分量都会是 x、y 的函数，对不对？2维嘛啊，所以没有 c 啊，然后是径场啊，所以不是 t 的函数啊，所以都是 x、y。的函数，我考虑 V1 长的就是这个样子 ，V2 长的就是这个样子。好，我们来描绘哈。描绘的方法是这样啊。我们再来复习一下什么是向量场。空间中每一个点都有一个向量，空间中每一个点都有一个向量，所以很简单，描绘向量场的方式就是你把空间中的每一个点上的向量给标出来就行了，给画出来就行了。所以我们来看哈，如果向量场是这个的话，我们来看这一点，好，这一点是10啊，这怎么会是10？胡说八道，这01哈，这一点是10，这一点是-10，这一点是0-1，至少我画4个点，在这4个空间点上的向量是怎么一回事？把它标记出来，把它画出来。那画向量大家都会画，对不对？向量是有长度，就是有大小又有方向的量，所以我们标记的方法是画箭头，箭头的方向就是方向，箭那个整支箭的长度是它的大小，对不对？好，来，所以如果 V 长的是这个样子的话，它的 V1是什么我都给定了哈，它的 V2是什么我都给定了哈。所以10那个点上的向量是谁？每一空间向量场，空间每一个点上都有一个向量。10那个点的向量是什么？把1跟0带进去，1、0带进去，所以在10那个点上的 V 是什么？这个是0就没有，这个是1哦，正的1、2，对不对？所以在10这个点上的 V。刚好是正的1、2，那就是沿着 y 方向上的单位向量。方向是沿着正 y 方向，长度是1嘛，所以就这么画嘛，这样子可以吗？所以那个向量的末端要画在那个空间点上，好，然后方向要指对方向，长度要画对，长度要画对哈。那万一那个向量的长度是根号2怎么办？看你们自己想办法。好，来，01那个点上，那个向量长得是什么样子 ？x 等于0 ，y 等于1带进去嘛，一看哦，01那个点上 x 等于0，这个没了 ，y 等于1，这边还有个负号，
所以01那个点上的向量是负的11，所以那个负号是什么意思？沿着负 x 方向，长度是1，对不对？好，所以沿着负 x 方向，长度是1。好，所以箭头的方向要对那个向量箭的那个末端要在那个点上，对不对？然后长度要对。好，所以这个点上的向量我也画出来。那不用说，来-10，-10在这里啊。-10 ，x 等于-1 ，y 等于0带进去 ，x 等于-1 ，y 等于0，y 等于0这场不见了 ，x 等于-1，负1，2。哦，沿着负 y 方向的单倍向量，方向负 y 方向这个方向，长度是1，向量箭的末端要放在那个点上。好，这个点的向量也被我画出来，对不对？我们再多画一点。v 0负1，好 ，x 等于0，y 等于-1 ，x 等于0带进去，这边没有了。y 等于-1，负得正，那就是正的11。哦，沿着正 x 方向的单倍向量，长度是1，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好。所以这个点的向量也被我标出来了。来，再多标一个点，这个点0/2，这个点上的向量是多少？那 x 等于0，y 等于1/2带进去吗？带进去嘛。那这个点 v 0/2一带进去 ，y 等于1/2，x 等于0，所以是负的1/2，11。沿着负 x 方向，长度是0.5的向量。好，所以是长度是单位向量的1半。所以你这个1半要画得好一点，对不对？我多标一个，所以大家回去你可以多取几个点，你自己来标记一下，这样子可以吗？好，然后请大家回去自己看课本的第17页。他举的2、3个例子，大家可以去看。好，这个就是进场的标记方式。好，耽误大家2、3分钟。时变场怎么标？好，时变场我告诉你麻烦了。时变场是这个我还是讲2维空间哈，就是在这个平面。所以 v 等于 v1 xy t 11 11加上 v2 等于 xy t 12啊。时变场怎么标哈？麻烦了。时变场的话，标记方法没有，我想不出偷懒的方法啊。怎么办呢？每一个特定的时刻画一张这样子，一张啊。假设初始时刻是 t 等于0，然后到了 t 等于1，到了 t 等于2，到了 t 等于3，到了 t 等于4。每一个特定的时刻，好 ，t 等于0带进去 ，t 等于0带进去 ，t 等于0带进去，这个家伙是什么样的 x y 函数？找出来。这个家伙是什么样的 x y 函数？找出来。然后画一个图。好，比如说画这个图，这个图是 t 等于0的，所以你在画图的时候，也许在右上角标记一下时刻。然后到了 t 等于1，好 ，t 等于1，t 等于1带进去，它是时变场哈 ，t 等于1带进去，它作为 x y 的函数，可能跟刚才 t 等于0的 x y 函数不一样，时变了，一样，你把 v1、v2 找出来，再画一张。这一张呢是 t 等于1的，标记一下 t 等于1的。好，这个画完了。然后 t 等于2的，t 等于2，好 ，t 等于2带进去 ，t 等于2带进去。再来看一下，t 等于2的时候 ，v1 是什么样的 x y 函数？v2 是什么样的 x y 函数？然后再来画一张。这一张是 t 等于2的。然后 t 等于3，t 等于4。
你要画多少张你知道吗？无穷多张。我告诉你为什么无穷多张。7等于0.1也要画了，对不对？有没有？7等于0.1要不要画？7等于0.2要不要画？要画无穷多张哈，理论上来讲无穷多张。但是如果你真正聪明的话，你可以偷懒，你可以从 V1 是什么样的 t 的函数，以及 V2 是什么样的 t 的函数找出规律来，然后偷懒，不要画这无穷多张，对不对？是不是？但是原则上来讲，时变场的描绘就是比较麻烦，因为是时变，没办法。所以照道理来讲，因为应该是每一个特定的t时刻要有一张这个图，照道理来讲是这样的。但是你可以合法、合理的偷懒。好，今天讲课讲到这儿。